闪电台风来袭，花莲七星潭掀起大浪，台东富冈海堤南端也因为耐不住大浪的侵蚀，堤防破了一个5公尺见方的大洞。而中午过后，笼罩在暴风圈的兰屿公路则多处的路段积水。 趁着雨势间歇，民众赶紧拿出相机，在七星潭海堤前与家人朋友合影留念。今年第一个铺台的青台闪电，上午10点左右，暴风圈已经碰触到鹅銮鼻的陆地。尽管七星潭已经掀起阵阵的大浪，仍浇不醒民众出游的兴致。风浪有觉得很大吗？还好，会影响到你们在这边游玩的兴致吗？不会。平时来很漂亮，天气好是很漂亮。 另外，每年吸引上万人参加的太鲁阁峡谷马拉松比赛将在7号登场，却碰上闪电台风。主办单位表示，为了选手的安全，周4就开始密集巡视赛道，并加强易落石区的人力监测。特别有10组的监看人员在赛道里面做引导的动作，以确保选手在这个赛程当中能够平安的完成整个赛会他们的里程。 随着闪电台风的逼近，台东市富冈海堤南端，也就是花东海岸公路159公里处，也因为堤防耐不住大浪的侵袭，破了一个5公尺见方的大洞，而且还有不断扩大的情况，让当地的居民相当担忧。相关单位赶快来看，因为整个都变成酥皮了，整个都要重新再做过了，要不然整个富冈底下这一边159K 这一边，我怕会有破体的。 这个余力哦。而中午过后，整个兰屿已经笼罩在暴风圈，14级的强阵风，除了海面上掀起狂风巨浪，大雨也导致兰屿公路多处路段出现积水。依据中央灾害应变中心的统计，截至下午，全台共发生4件路树路灯倒塌的灾情，另有1人因为帐篷倒塌受伤。另外，台东县大武乡、金峰乡、达人乡、太麻里乡也因为风雨停班停课。 民众尽量避免外出，以确保安全。记者有陈信龙、张明哲、温家凯综合报道。